那在树下乘凉的地方呢，还是这里表演的台子舞台。这里有解说派，哎呀，很有创意。注意看，还是那个漂亮的石头拼出来的嘞。那有阿利姆的祝福嘞，听部落说故事诶，下海传说与踢石头招海祖庙诶，很有创意。你看，哇，很漂亮的小石头拼成了那个图案了。哎呀，石头就不怕那个雨啊。那连在什么上？可能是那个瓷砖填缝剂啊，或者水泥可能会不会脱落？瓷砖填缝剂是防水的。很有创意啊。图案也可以这么美啊。那是不是小石子先泡那个油漆啊？哎呀，很用心，很用心。这个阿利姆的祝福，阿利姆的祝福。作品名称：听部落说故事，笑海传说与踢石头找海祖庙。材质材啊，水泥砂浆啊，用水泥砂浆啊，天然石拼贴啊，基层木材啊。文史资料提供段宏坤哦，这个吉别耍村落大家族姓段了。艺术家陈义良，王国人，策划单位优雅农夫艺术工厂，优雅农夫艺术工厂，可以网络搜寻。创作说明以东南公社为中心，正前方看到的叫东南公社，在整修中，打造一处可以休憩、聊天、听耆老说故事的树下空间。这个叫做树下是什么树啊？是龙眼还是荔枝啊？到底是龙眼还是荔枝啊？树下空间啊，小石子呢拼砌而成的故事的石板。这你看这个好漂亮啊，各种颜色的小石子拼砌而成的故事的石板呢，好用心啊，很有创意，是诉说祖先渡海及缅怀祖先祭典孝海的故事。吉贝耍西拉雅的平埔族人，他是来自于嘉里骁龙社在清朝乾隆时期，乾隆时期还算是盛世呢，还算是清朝初期很早了，大概那个18世纪那个时候，就来，因为番屯政策啦，平埔番要防守生番，熟番呢也要防守生番、高山番，可能是这样，防守东边东山那边多罗国社，在古代有多罗国社因为番屯政策而从那个家里那边可能经由积水溪再到龟虫溪这边上来的。祖先渡海及缅怀祖先祭典下海的故事，传承着吉贝耍动人的文化。是不是更早还有渡那个台湾海峡？可能平埔族人呢，祖先也是跟那个太平洋有关系吧，还可以再研究啊。台湾的原住民被称为是熟番平埔族了。拼小石子会拼到眼花缭乱了，请勿破坏它呀。来场阿利姆的祝福之旅吧，请洽吉贝耍部落学堂。吉贝耍部落学堂吉贝耍部落学堂拼这个会拼到眼花缭乱的，很辛苦呢，一片就要拼可能好几天哦。就在龙和市的旁边，就在东南公社的旁边。